谢。那个有没有他的那一台外机是在这边吗？在后面。在后面，我看一下。左右台我不清楚。左边那一台啊。好。哦，左边那一台，左边那一台哦。嗯，好，左右台。那水盘断掉了，没救了，他一定要对，他一定要去那个买一个新的水盘。我用正常程序把整只断掉。对，我用正常程序把，影片都有拍到了，这个可以做影片。现在没有，现在的问题点是我们是做完整个收完之后我再上来换，还是我现在？过去换，因为我现在我已经做完了。你现在过去再回来都有加1个小时，都要来回要40分钟的。对啊，不然你等一下上来，你还是一样要拆的。你听我说。所以你要去买吗？不然你也不是你去买啊。我去买啊。哦，你要去买是不是？对啊，不然怎么办？因为它不是在旁边而已嘛。在化成路上。对啊。那你帮我把它擦一擦，我去买。没有啊，就是反正你剩下的东西都我弄了，之后你要过去买。水盘是不是？对。那你把型号给我。我只有外机的型号，内机的型号拍不到。内机的型号拍不到。对，你跟他讲外机的型号。我把照片给你。等一下，我把照片给你。我那个已经洗好了，可以擦了。好。我开玩笑的，这个水冲一下，因为它那一台的水断掉。在正常程序拆卸的过程当中，一拆它就断掉了，它就整只断掉。那这个大概100台里面大概会有2、3台会发生这种事情啊。我们现在因为化成路在旁边而已，所以我现在会马上买料，之后我们马上回来换哦。所以时间会稍微比较长一点哦。我跟你讲，等一下我买回来，我会先开车到楼下，我先拿给你，可以停车 ，OK 吗？还是？不用吧，你就直接先停，反正又没有很远。有摩托车借我吗？可以啊。哦，那太棒了，那太棒了。快一点。我跟你下去。好，那再麻烦你。好。
哦，2个水盘，啊，这个水盘是新的，哎呀，花了大概40分钟哦。接下来先个倒灯哦。这个热力的很简单的，我们就把它白色擦白色啊，红色我们就擦红色就好了。这个很简单的，没修也，然后之后呢，哎呀。现在先固定电脑哦，不然等一下会。我这边还有一颗螺丝，好了哦，之后我们就可以把水盘装回去了。因为它这边是左边排水，所以我们再把它。又没有油了哦。洗，我看有个大鱼啊，要干掉。我应该去超过半个小时，快40分钟。层层关卡，真正是你也不要修理，哦呀啦。